这读了老大吗？你看这个是英文饭，我那是有啥吗？好有点。我这讲读了家烤牛啊！你在双巴老在跟人家烤牛啊？跟我讲时尚一回，你看我讲了这几个去了，呀，这西龙对吧？给要不给管那么多了呀？走，我带你去的。我一个好看个老公，你见过那个啥吗？我不知道这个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啥么东西？这是我们海陆空拼盘，叫牙瓤拱。海陆空啊，我念都念不出来。海陆，对有海里面的，有陆地上的，海陆空拼盘。太高级了，太洋了。这个怎么卖的？这个我们是原价是98，但是现在我们是你吃多少我们送多少。个人的好多啊，真的。老东，我这真是哦。我这还买价了，我们比猪还划得来。比自助划得来吗？肯定比自助划得来了。你们那么新鲜，我们的品质嘛，没搞错。要来贵一点我那个，把你过来我多少？多少？是我们1米长肥牛。肥牛啊！我不要1.8块钱个牛。不要！啊现在也是吃多少送多少，45块钱。对，你说他都22块钱，我不把这两个价都出么干？啊？老板大气。